想不到再说。不要拿针剪。没有人好。开始啊！我在等你们，快！好，我们这一组要报告认识者对业务行动的先决效应。快来听听。大纲，第一个我们要先进行议题的重申。为什么要重申啊？重申就是我刚刚没讲清楚，我再讲一次的意思，什么叫重申？不用重申啊，干嘛重申？你就是解释你的东西啊，对不对？啊，第二是要再讲一下我们目前的进度。第三，观察我们目前看到的现象，我们就会看资料的新闻。然后再是饲养问题，最后再讲一下下次的进度。议题背景，在许多野外观察中，我们会发现，在上流速比较快，会看到掠食者的体型跟口径都比较小，然后就会看到孔雀鱼的尾巴跟通常都是比较鲜艳的颜色，而到了下流，它的流速比较慢，就会看到它那个掠食者的体积跟口径变大。但是它那个孔雀鱼的尾色就会变淡，然后我们从线里面已知孔雀鱼的尾色是跟性择有关的，然后雌鱼是比较倾向会受到雄性鲜艳尾巴的吸引。那我们在中下游的我们又不是你们，不是我们，在文献中会看到他说在中下游的时候并不支持这个性的论点，所以就会在文献中会读到说这会有天择的介入。然后议题说明，我们从那个 DJ With 那个文献中认为性择是决定演化的重要因素，但对孔雀鱼而言，越大的鳍跟越鲜艳的颜色越容易被掠食者发现并被捕食。然后研讨与实验，在孔雀鱼鲜艳的尾巴是较高的交配机会，但也容易被掠食者给掠食，这就是我们跟我们主题有关的性择跟偏择容易产生的冲突。然后我们实验的目的，为了了解掠食者的偏好跟反应，再从实验中进行推论，到底性择跟偏择对物种的影响哪个比较大？因为这个是实验进度，用红色框框框起来是我们目前的进度。吃掉的行为，教授曾把斑马鱼丢到吃缸的吃掉的水缸中，然后有一时引起吃掉的兴趣，甚至追逐，但没有那个现象。这个是那个斑马。要。那是另外一个。由刚刚的讨论，我们进行行为的，由刚刚的影片，我们进行行为的讨论。
我有发现斑马鱼确实有引起饲料的关注，饲料也有疾病追逐的现象，但是我们不确定的是它刚刚的那些表现是捕食还是驱赶。虽然说他们到后面都放弃去进行不知道是捕食还是驱赶的现象，而我们觉得他有可能放弃捕食或驱赶的现象，是因为口气大小受限，要不然就是他海捕了。目前他们还是属于和平共处的状态。然后再来是饲养的问题，我们要做的实验是必须还是要看饲料在捕食孔雀鱼，它的体型还是要长到足够的大，但它一直的要养到足够大才可以吃它，但是饲料不吃人工饲料，然后冬眠下它跟教授讨论它营养价值太低，所以我们只好喂食红虫。然后我们现在还有发现，孔雀鱼的幼鱼有在隔板的另一边出现，然后我们推测的原因有可能是跳过隔板，或是穿过隔板与鱼缸中间缝隙，要不然就是穿过隔板的网隙。还有就是下次要报告的要点。我觉得他们这一组我觉得他们这组很鸟怎么讲？你可能会觉得他们做的好像还蛮有趣的，但是我觉得做的很鸟的原因是什么？知道吗？好啊，这个我刚刚讲过，我就不再多说，我觉得这个大概明白。然后这个议题背景也很差。我说不好的原因是我问大家你认为它下面列了3篇文献，你认为第一件事情是，你看得出来这3篇文献对于这2段话分别的贡献是什么？你看不出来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二个是什么？第二个是，你甚至不知道这3篇文献，它是3篇，其实它当然是很重要的文献，是这3篇文献只有讲这么几句话，你不觉得有点简单吗？我觉得这个光是议题背景上面的陈述，议题背景的陈述就做得很差。不是你们这一组，只有你们这一组而已，每一组都有一样东西，感觉好像有读书，可是我看不出来你有读书，真的没有啊，我觉得没有啊。你认为什么上游的流速慢，然后什么这个是那个问题吗？我问大家你们光是看这一组的陈述，你会不会让你觉得他讲的是同一种掠食者，只是那种掠食者在上游下游体积会变大？你觉得他的陈述是不是让你有这种感觉？讲的是同一种掠食者，可是其实根本就是不一样的东西啊！上下游掠食者根本种类是不一样的。我觉得他没有把话说清楚，让我觉得有点糟。我觉得有点，为什么我觉得有点糟呢？这一组看起来让我认为他们的进度已经也还算快。我说快是，我还要花钱。你要知道，很多组的东西是，等一下喂，哪边？来几遍？我在上课那个，你现在在哪边？我请别人去收好不好？等我一下靠腰，打电话给他，叫他去收，来几遍？4楼，对。夸张，那个，你要想很多组的报告是自己在做的东西，
你们这3组养鱼的，还是我们花钱帮你买鱼、买架子、买鱼缸来弄？你要知道那花多少钱。也就是说，这个东西帮你弄好了，可是我觉得你们根本没有花时间来处理这些事情啊。我觉得没有好好的花时间。如果你有好好花时间念书的话，让我担心你们这一组有一种，让我有一种太轻忽这个报告所需要花的时间的感觉。所以我不觉得你们在文献的阅读上面真的有花功夫。如果花功夫的话，你绝对不会轻轻松松的用2、3句很简单的话就交代过去，然后就直接告诉我说我要干嘛了。没有这么快，绝对没有这么快。你不能直接讲完，然后就告诉我你要做这些事情，这个根本都没有那么重要。废话，请问我问你哪一个实验不是操作、收集数据跟分析跟得到你的结论啊？这不是废话吗？哪一组不是啊？每一组都是啊，这还要你讲吗？然后你告诉我说我下次要做这个，然后你就发现你就把鱼丢进去，这还是我丢，还不是你们丢的呢？然后就拍2段影片，那这影片有什么意义吗？你根本没有说清楚啦，因为其实你还没有做实验，所以其实就同等于什么？没进度。我真的觉得就是没进度啊，因为你看你丢2段影片上，我跟你说，放影片的时候最忌讳的就是什么？最忌讳就是放一段影片，然后自己忘了影片，大家忘了影片，没有人知道你这个影片到底想要表示什么东西，没有的。因为你没有很清楚的说明，就你想要秀这个东西要干嘛。我知道你有用手机拍这个，我也可以拍啊，我现在可以马上走过去拍啊。可是请问用途是什么呢？你能够很清楚的告诉我，能够很清楚地告诉我这些词料的行为究竟是什么意思吗？你有没有去看清楚人家做行为的实验的时候，用词料做掠食者的实验的时候，他如何区分词料的行为到底有几种？每一种行为的强度是什么？每一种行为持续的秒数有多少？你做的这些事情吗？没有啊，你什么都没做啊。你以为这是小学吗？拍个影片丢上来，然后嵌入投影片里面，大家会觉得你很棒吗？对不起，并不是啊。基本上什么都没做，后来然后就做了这件事情，行为讨论，驱赶捕食，可是他就没有吃啊。你在这个部分的解读究竟怎么来的，你也没讲。更何况，你看哈、这个地方有篇论文是 Gosling， 好吧？你们这一组没有一篇论文的引用格式是对的，一样是白讲，没有一个是对的。我都懒得说了，我跟你说，我从下次开始我就直接扣分，我就不再讲了，因为我觉得我已经讲够了。我就不再跟你们说你文献怎么样，我就直接扣分。反正你上来投影片，你10张投影片里面有1张是有问题的，直接扣10分。对啊，看你们怎么样嘛。我就扣掉开头跟结尾啊。如果有10张投影片，1张10分，1张有错就是扣掉10分，看你最后是几分。重点是这个文献是什么？这是 Aquatic Ecology。来的东西，好，我问你们 ，Aquatic Ecology 这一篇文献跟这个有什么关系？就是在讲口气大小和形状受限会，就是会让他选择放弃捕食。对，可是你认为你这样做，大家知道这个文献在这个地方的功能吗？你看不出来，对不对？你完全看不出来，因为第一个是，其实我不太认为你们需要。我不认为你需要为这件事情去做这个事，因为它不是一个正式的测试，只是我们想看它到底会不会追鱼而已。好，所以那个，然后还有一个，我看到和平共存，我就整个爆炸了。你以为干嘛？你以为迪士尼卡通吗？还和平共存呢、什么碰碰跟狮子和平共存最好吃。对啊，哪来的和平共存这种事情？它就只是暂时不能吃它而已啊。所以我实在是不太想要看到这种东西，这完全是卡通里面的东西啊！什么叫和平共存？什么叫和平共存？就讲好你不要吃我哦，然后说对我永远不会吃你，我们永远在一起，干什么东西啊？你不要拜托不要把那种乡野奇谈拿过来跟你讲，我们现在在做生物实验，
不要随便冒出这种东西，就跟陈福行他们那一组也是一样啊，什么掠食者跟猎物达成平衡，怎么会有平衡这件事情呢？连基本的学理都会违反，这我不觉得你需要做这件事情，而是要干什么？你们要干嘛？你看很多使用掠食性鱼类去做掠食实验的文章，都会告诉你他们如何评估掠食鱼类的什么行为，它到底有几种行为？那个行为是怎么被区分的？为什么这个叫驱赶，这个叫攻击？那为什么那个叫放弃？你要有理由，你要很明确的理由告诉大家，为什么这一系列的行为，这一系列的东西可以区分为这几个元素，然后这些元素你要怎么去量化它？譬如说移动距离、移动速度、移动距离、移动速度、频度、攻击频度，还有迟疑什么之类的，你要怎么去量化才晓得它究竟对它的反应是什么啊？这个是在所有的文献里面，你读过的东西都会告诉你这件事情，结果你们没有花时间做这个，所以后面的东西都没有意义啊！你这个东西还都是我讲的，饲料是我给的，然后不吃就不吃，然后丰年虾的营养价值低也是我讲的，所以这边请问这边到底有哪些是你自己吃出来的？就是没有嘛。好，然后你说蚁红虫喂食，然后蚁红虫喂食之后，你认为它的成长情况是什么？你要如何度量它成长情况？你可能没有办法量它，可是你有没有看得到它体长的变化？其实你可能看得到。你可以拍照啊，要你手机来干嘛用的？你不能用吗？然后很瘦的那一只有变胖吗？那个你们自己要想办法啊。那可能不胖的原因可能是什么？会不会是体内寄生虫？对不对？体内寄生虫的话，那我是不是要下药？我是要下肠道寄生虫的药，看看它是会胖回来，对不对？它的疾病你有去查过吗？但是它不会生病嘛？孔雀鱼的那个都在生病的，我们现在还给胃寄生虫药，那它实在不会生病嘛？如果你养过鱼的话，你应该要知道这件事情，这件事情要避免啊。你应该要确保你的实验动物在实验过程中应该都是好的啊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你自己这件事情没有管到呢？后面好，你这也很怪啊！你觉得有孔雀鱼、幼鱼跳过去，可能是这样，可能是这样。请问你有告诉我你怎么解决吗？明明都有给你那个什么白棉黑棉把它留起来，你有做任何的改善措施吗？还是让它一直跳过去呢？因为你不能让它看到啊，对不对？你就是不可以让它看到。小鱼如果很小的话，你要怎么处理？你看你要把它隔住，还是小鱼要捞起来呀？请问你做过任何的处置吗？没有，你就告诉我它这个样子。那如果你没有做任何处置的话，请问你为什么要告诉我这件事情呢？就很怪嘛。所以你说下次要报告这个东西，你连现在都还没做好，就不要告诉我下次了，真的没有意义啊！就浪费你们平常在那边养鱼，然后大呼小叫的。我觉得议题背景那边做的真的非常差。你这个议题其实是很庞大的一个问题。你看，光是掠食者对猎物的性状，掠食者对猎物的捕食压力。它的 predation pressure， 它的捕食压力可能会造成猎物性状的改变。我们还没有讲演化，猎物性状改变这件事情，它是多大的议题？你光是这整件事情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透过什么样的方式，居然会让猎物的性状会改变？它本身是一个很大的议题，对不对？你是不是应该先讲这件事情，然后接下来才会去谈什么？接下来才会去谈到这个经典的案例。然后这个经典案例是谁开始做的？是谁开始做出来的？也没讲。这个案例很久了，而且发生在什么地方？还连他们都搞不清楚，还有我们，连这个议题发生在什么地方？到底发生在哪里？千里达，它是在千里达的溪流里面发现的现象啊。你看了半天不知道吗？你不知道交代一件事情要把人事时地物数都讲清楚吗？从小学不知道吗？你到现在还不知道，你要把一件事情讲清楚，是人事时地物数都讲清楚啊。郑云兴在12点30分的时候到隧道外面买了一个汉堡，然后吃了之后就吐了。
然后吐了之后被笑，然后被笑的，然后同时有几个人笑他，同组的全部一起笑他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至少要交代清楚嘛。可是你这件事情有交代吗？没有啊，你根本不知道从何而来啊。还有你们的表达一个很大的问题，你我他搞不清楚，就是到底是你还是我还是他，到底是 this 还是 that， 反正你们的中文会变成这个样，就反映在你的英文。你自己想想看，你从国中到高中的时候，是不是很多词搞不清楚，这个到底是 this 还是 those， 有没有 ？this 还是 those，this 还是 that， 你根本搞不清楚，你究竟要以谁为本体来讲这件事情。可是你现在明明在讲别人的研究啊，可是你要讲他们说嘛，也不是啊。你看他刚刚忽然才想起来，给他改口讲先前文献指出，而不是在那边我们，他明明就不是我们啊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这个地方讲得很差，因为这是一系列的研究，它有初期的观察，它有后来的实验，而且还有室内实验，最重要的。